别动，我来量一下。哎，起来了，那算了。好，恭喜。就起来算了，好了好了。让我们这个把绿色椅子搬走。对。音乐老师多敲一会儿。转起来！大哥，你不参加吗？你要搞马大的，你不去领奖，你在那干嘛？你怼都把人家怼出去了。大家也可以拿出手机啊，亲朋好友们记录下这个有爱的瞬间。好，谢谢大家都坐。马上就要公布一等奖的名单了吧？看一下我们有没有吧？看一下有没有签到二百五的。大家有没有拿到我们刚刚公布的那个二百五的？是不是给我拿了？我有没有两张？有。咱们把那个来看看里面那个字条写的。你不要直接冲上去了吗？字条写的“星眸追光”，也跟着你火。已经获奖，上台领奖。大家看一下那个饼干里掰开看看，谁获得了一等奖？来，我们来核对一下啊！伟伟大哥真的冲！星眸追光，演艺圈我没错，恭喜！这是我们的一等奖，没错没错，咱们在这边可以排列一下。哎，估计是被骗了，都没有抽，他要上面写的那个字的，难搞，被忽悠了，没有的。谁叫你交个二百五的？二百五是东子的，不是我的。恭喜说获得一等奖的嘉宾啊，我们一起合影留念。来，看向摄影师。没戏了。所以我们一起站起来，我们一起来跳舞好吗？跟上我们的节奏，我们一起玩起来。
数三二一，给我们今晚最最开心快乐的声音好吗？三二一，谢谢各位，开心吧。好，那我们知道大家看起来还意犹未尽，我们的活动并没有结束，接下来是我们的自由 KTV 时间，如果想唱歌的都可以举手上台来演唱。